荣念兵站在中央大街上，看着左边的大成轩，再看看右边的清风斋，一时间心中不禁有些犯难，到底去哪一边呢？以他自己的心愿来看，他更喜欢清风斋那典雅的风格，但是人家门上的对联已经写了，谈笑鸿儒，往来墨客，自己虽然算不上白丁，但也只是幼时随父亲学过写字而已，别说鸿儒了，连个儒丁都算不上，看来啊，也只有去大成轩一途了。想到这里，他转身向街道左侧的大成轩走去。大成轩门口的八名少女正在接待着客人，当荣念兵走到他们面前时，少女们顿时被他英俊的面容所吸引，十六道曼妙的目光投射在他身上，顿时让荣念兵有些不适应。其中一名少女看着荣念兵尴尬的样子，不禁扑哧一笑道：哪里来的土包子，长得倒还真不错。另一名少女也开口了，只不过她的话就要尖酸得多。是啊，长得真不错，肯定有不少那种爱好的人喜欢，可惜咱们这里不是妓院。能到大成轩中吃饭的，无不是达官显贵，衣着华丽。这些门前的领位少女早已经学会了察言观色，一看荣念兵青涩的样子，再加上他这身打扮，就知道他不是什么贵人，自然开口取笑起来。荣念兵心头微怒，但他来此并不是斗气的，强压心中怒火道：请问大成轩招不招厨师？我可以做配菜的。所谓配菜，就是将菜切好，搭配出必备的各种材料，再给大厨，由大厨烹制成菜肴。第一个少女笑了：原来还是位厨师啊，不知道你是哪所厨艺学校毕业的呢？厨艺学校？荣念兵还是第一次听到这个词。现在连厨师都有学校了吗？听师傅说，应该是都是学徒的才对啊。少女不屑地看了他一眼，道：连厨艺学校都不知道，还想进大成轩吗？我看你还是赶快走吧，这里不是谁都能进来的。荣念兵正不知道该如何是好之时，大成轩内走出一人，此人身材高大，看上去四十多岁的样子，一脸的横肉，给人一种凶蛮的感觉，身穿紫色缎面长袍，右手拿着一把扇子，敲打着左手心，扇子很大，长度竟然有一尺五寸左右，从他敲击的样子可以看出扇子的重量不小，绝不是木质的。刚一出门，他一眼就看到了荣念兵，几步走了过来，问道：怎么回事？原本还一脸笑容的八名少女，一见这中年人，立刻都站好自己的位置，脸上的笑容也不见了。先前与荣念兵说话的少女道：三掌柜，这个人想到我们这里打工，但他连厨艺学校都不知道，我正让他走呢。中年人横了荣念兵一眼，不耐烦地说：快滚快滚，别碍了老爷的眼，你这样的穷鬼给我擦鞋都不配。荣念兵眼中寒光大放，刚要发作，却听背后响起一个清脆的声音：哟，廖三掌柜又开始发威啦，不知道什么时候廖赖皮狗都开始穿鞋了呢。荣念兵回头看去，只见一名少女骑在高头大马上，不知什么时候已经来到了他背后不远处。那匹马极为高大，就像当初银羽骑士团那些骑士的战马似的，通体雪白，没有一根杂毛。马上少女穿着一身红色的衣裤，身材修长健美，眉宇间英气十足，腰间悬挂着一柄红鞘长剑，虽然相貌比不上凤女那种角色，但却给人一种活泼的美感。一头褐色的长发卷曲着披散在背后，红衣白马
顿时给中央大街上带来了一道亮丽的风景线。那廖三掌柜一听少女的讥讽，顿时大怒，站在原地恨声道：雪镜，你不要以为你有老爹给你撑腰，我就不敢把你怎么样。雪镜从马背上一跃而下，走到荣念兵身旁，看着廖三掌柜微笑道：哼，是吗？那你来呀，我倒想看看你能把我怎么样。也不知道上回是谁摔了个狗吃屎。大成轩，哼，我呸。那廖三掌柜显然对少女雪镜很是顾忌，虽然丑脸已经被气得通红，但却怎么也不敢发作。目光一转，怒气顿时有了宣泄的对象，手中扇子骤然抽向荣念兵的肩膀。小杂碎，还不赶快滚蛋。荣念兵心中本已被仇恨充满，但见廖三掌柜这一扇所带出的风声，他很清楚要是打实了，恐怕自己的肩胛骨都要碎裂。但是心机深沉的他此时并没有发作，哎呦一声，一个踉跄跌退到红衣少女背后。红衣少女手腕一震，一道红色的斗气骤然而出，砰的一声，廖三掌柜跌退几步，险些摔倒在地。红衣女雪镜不屑地哼了一声道：赖皮狗又想咬人，今天我不给你点厉害，我就不叫雪镜。雪姑娘，看在我的面子上，就算了吧。一个洪亮的声音突然响起，从大成轩中又走出了一人。此人看上去五十多岁的样子，身材矮胖，穿着金色长袍，袍上绣着金色团花，脸上被肥肉堆满，一双在肥肉拥挤中的小眼睛开合之间金光闪烁。老大，雪镜又到我们门前闹事，你一定要教训教训他。廖三掌柜急着向矮胖子求助，矮胖子眉头一皱，一巴掌将他打了个趔趄，寒声道：给我滚回去，丢人还丢得不够吗？廖三脸色微微一变，却再也不敢说什么，灰溜溜地回到了大成轩。他一走，矮胖子脸上顿时堆满了笑容，脸上的肥肉不断地在笑容中颤抖着。嘿嘿，雪姑娘，我们大成轩与你们清风斋一向井水不犯河水，我们还是和气生财吧。雪镜冷笑一声：哼，原来是大掌柜出来了。好，打狗也要给主人几分面子，这次就算了。你让廖三给我记住，再看到你欺负人，哼。转过身刚要离开，却正好看到背后的荣念兵，看着他脸上的慌张神色，雪镜没好气的道：亏你还长了个这么大的个子，真够废物的，现在的男人啊。荣念兵本来对雪镜有几分好感，但一听他这跋扈的语言，好感顿时少了几分，刚想说什么，却听雪镜继续道：哎，找工作是吧？跟我来吧，我们清风斋正少一个劈柴的。说完过去牵好自己的白马，向清风斋一旁的侧门走去。劈柴？不会吧，劈了这么多年，怎么出来了还要劈柴啊？中年兵脸上不禁流露出一丝苦笑，虽然他对劈柴早已厌烦，但想在不显露自己厨艺的情况下进入清风斋，恐怕呀也只有这样了。无奈中，他跟随着雪镜一起从清风斋侧门走入。一进侧门，荣念兵顿时闻到一股淡淡的清香，那是属于植物的味道，空气仿佛都清新了许多。放眼看去，除了一条十字铺成的小路以外，周围尽是一片绿色。在绿色中，前方有一个小湖，湖不大，只有三四百平米，上面长廊蜿蜒，四个亭子交叉坐落，别致之处典雅气息极为浓厚。
喂，看什么呢？赶快走。雪静不耐地向荣念冰道。此时他才看清荣念冰的相貌，心中暗道，英俊倒是英俊了，只是一点本事都没有，上天白白赐予了他这样的样貌，真是糟蹋了。两名身穿青衣的下人走了过来，其中一人接过雪静手中的缰绳，恭敬地道，小姐您回来了，龙鳞大魔法师已经等您半天了。灵儿姐姐来了，太好了，我正想找她呢，她在哪里啊？雪静脸上流露出兴奋的光芒，下人道，龙鳞大魔法师就在蓝月阁。好，我现在就去。哦，对了，这个人是我从街上救回来的，让他到柴房去劈柴吧，我记得那里缺个人。是，小姐。雪静飞快地跑了，穿过走廊眨眼不见。一名下人牵着他的马离去，而另一名下人则向荣念冰道，跟我来吧。被雪静带回清风斋的荣念冰真的要在柴房劈柴吗？他要如何学习新的厨艺呢？请听下集。